三阶魔方双面拼图前2步做完之后，得到了正面全部还原。然后下面我们做第3步，拼反面的2个角块。我们观察目标角块是黄、黄、蓝、白，然后我们要操作的4个角块里面含了所需的颜色。同时我们发现左下角、右上角这2个黄色块是我们需要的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可以做 OAO 大风车的一个公式，使这2个颜色放到顶面。直接做公式，压下提双上左上右双下。这时候我们看2个黄色块就到底面了。